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今天是睽违2个多月之后的第一次实体加线上的祷告见证会，很兴奋，跟奥运得奖牌一样兴奋。好，我现在要邀请大家，不管你是在现场参加祷告会呢，还是在线上参加祷告会，我要邀请大家，我们一起站立，我们一起来赞美神，我们一起来拍手。明了你心
过一些伤痛，但是我们知道，我们要学习靠着主的恩典来克服困难。在艰难的环境里面，我们都要想到主你的爱，想到主你的医治及陪伴，以及我们要能够数算神你的恩典，因为神的话让我们明白和亲身经历了主耶稣的恩典，主耶稣的能力在我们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因为你的爱医治了我们的心，因为你的爱使我们重新站立起来，面对这样的一个惊骇的世界。主，我们知道在我们身旁充满着一些的看不见的危机，只有你知道，只有你知道我们的软弱。因为当我们在罪人的时候，你拯救了我们。
你向我们显明了你的爱。你在我们害怕不安的时候，你向我们来显明你的平安。当门徒惧怕的时候，你说出愿你们平安。主，我们也相信你正时时刻刻在向我们彰显你的平安。主，在这时刻我们充满感恩，因为能够再一次在实体跟线上，我们一同来聚集，一同来敬拜。虽然我们还是受到一些的限制，但是我们还是在这样的困境当中，向你来献上我们的感恩。主，求你也借着你的话语帮助我们思念上面的事，过于思念地上的事。愿你开我们的心窍，让我们明白你的话语，照这样遵行，成为蒙福的人，也能够透过你的恩典，向这世人来见证神你的爱是何等的长阔高深。我们这样祈求、祷告、感谢，都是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常我们都是弟兄姐妹大家平安，然后都是安静的除了可能我身旁的2位牧者这样虽然还是有限制，但是我们真的是充满感恩。那我们一起来读一段的经文，在腓立比书第3章，我们一起来读13节到21节一起来。弟兄们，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招我来的奖赏。所以我们中间凡是完全人，总要存这样的心。若在什么事上存别样的心，神也必以此指示你们。然而我们到了什么地步，就当照着什么地步行。弟兄们，你们要一同效法我，也当留意看那些照我们榜样行的人，因为有许多人行事是基督十字架的仇敌。我屡次告诉你们，现在又流泪地告诉你们，他们的结局就是沉沦，他们的神就是自己的肚腹，他们以自己的羞辱为荣耀，专以地上的事为念。我们却是天上的国民，并等候救主，就是主耶稣基督从天上降临。他要按着那能叫万有归服自己的大能，将我们这卑贱的身体改变形状，和他自己荣耀的身体相似。愿主的话来帮助我们明白保罗透过这段经文，让我们很清楚我们信仰的目标是什么那昨天我们都真的是非常的高兴嘛在下午我们都很期待郭信存他能够一举夺金真的是如国人所愿他妈妈在受访的时候就很确定的就都是金牌啦然后看到这些评论员听这些评论员就说，反正目标就是金牌我大概下午稍微看一下那他举起那个挺举的时候我没有看到那因为我就外出有事情那我觉得他自己很信心，就是先把金牌拿起来，再创纪录，这是他很清楚的一个目标了那当他把那个抓举100公斤，一开始就100了我看其他的从89、从90几这样，怎么落差那么大了然后到挺举的时候，我们知道多少1015，然后133嘛总和它是236
所以他创造了一个新的纪录，就是抓举、挺举、擒举总和都是破了奥运。但是他稍微有一个遗憾，就是他自己创的世界纪录，他还没有这样破哈。最后，我想媒体把那个最后一摔哈，大家说哇，心都被融化了这样哈，很萌的这样的一个摔倒，连摔倒都那么美丽，那么帅这样哦。那我要讲的就是他一开始他就有一个目标，就是要夺得那个金牌，所以他设定了很好的一个目标哈。那其实，在古时候古希腊的奥运，哦，他们要夺得冠军的那个，他会从主持人的手中接下一个什么桂冠哈，所以他们就很期待，因为他会把这个人的名字还有出生，就是公布，让他真的很荣耀，所以他们很自在得着这样的一个桂冠。我想昨天郭幸存，我们知道新闻报的就是他的名字的意义啊，就小时候出生的时候是脐带绕颈哦，所以后来就是幸存了下来哈，好不容易生存了下来，所以他妈妈虽然是单亲，但是这样的一个过程，把他命名叫幸存哦。那其实我相信，在他的生命当中，神都一直成为他的帮助哦。那他也回馈罗东圣母医院的这样的一个救护车看见这些学弟妹或者是有需要的，他就把他第一笔的奖金分享出来然后祝福一些人。那我们呢？我们有没有很清楚设定一个目标？那向着我们的目标来前进。那我想透过这样，保罗就提醒他们你们要学习我。其实他不是自夸他是成为一个榜样，就好像这些运动员。那我看其他运动员，像周天成他要进入到决赛那他在受访的时候，他也高举了他的信仰。我看他张汉业牧师在为他祷告的时候，他很清楚地表达他自己的信仰。那我们看到很多这些运动员，他们都有一个学习的信仰的目标那保罗也提醒这些的信徒，就是你们要学习像我一样。那其实主要他还是学基督的样式。那我们透过这样的一个信仰的装备，信仰的这样的一个提醒我相信在我们生命当中有一些属灵的长辈、属灵的同伴来陪伴我们那保罗就提醒，在这条路上还是会有一些的拦阻那这些运动员，其实像郭幸存或是其他的这一些的运动员，有一些的敌人是谁？是他自己他自己要突破，可能他的心防，突破他自己生命当中有一些可能拦阻他拦阻他前进的这样的一个阻碍。所以保罗其实透过这样也是提醒我们不要往后看。要忘记这些的背后，要努力面前，向着标杆来直跑。那我们最终，他后面的经文就念上不念下，思念上面的事，而不思念下面的事情。那真正我们要做一个就是天国的公民。昨天下午，其实我本来出门了那接到一个消息，就是左手屋姐妹她蒙主恩召那最后我还是跟牧师娘赶到殡仪馆那边，然后最终带家属来做一个祷告那我觉得很确定，就是你拥有这样的一个身份，不管面对什么样的一个困境，即使是死亡，你都不会惧怕或者是遗憾。所以保罗最终他就是提醒我们要成为什么？天国的公民那一旦天国的公民有这样的一个身份，结束地上的旅程，你就可以回到天家。但是在整个旅程的过程当中，保罗他真的是饱受很多这一些的
攻击特别是这些从犹太人的拦阻跟攻击，或是黑暗权势。但是我们看到，他最终他能够持守这样信仰，说我当跑的路跑尽了，持守的到我手了如今有什么冠冕？就好像他们要得着那个冠冕一样，有荣耀的冠冕、生命的冠冕为我怎样存留。感谢主，让我们真的是等一下透过，因为好几位要见证嘛所以我就不多说了。透过这样，我们相信，透过这些见证，就是要怎么样荣耀神，使人得益处。那我们呢，最终是得着这样的一个奖赏我们一起站立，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爱线上的影片，或者是在现场的这些弟兄姐妹，使用他们生命的见证，向人诉说你奇妙的作为，让每一个人，特别是我们透过线上，能够好多人能够彼此同受激励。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 ，Amen。弟兄姐妹，请坐，将时间交给主义长老。Hello， 亲爱的线上朋友，亲爱的牧师、牧师娘，还有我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刚刚牧师在讲道的时候，有讲说，那个幸存，对不对？我们亲爱的幸存，对，他有一个很清楚的目标，他这次就是要拿金牌。那我们第8区的这个祷告见证会，其实我们在正常的话，我们应该是在6月底要做这一场。那我们当然在4月、5月的时候，我们就开始预备。那我跟同工就在讨论，我们要怎么做这一场祷告见证会。
那我们有一个共同目标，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不管你是大小见证，不管是平淡的还是真的起伏的什么见证，我们的目标就是要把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小组员全部都带到台上来，这就是我跟同工当时的一个设定哈。然后就刚好6月就碰到这个疫情，我想那怎么办？那跟牧师商量，我们可不可以再延后？我真的很希望是大家都到台上来，可是延到7月份，我们已经很感谢了哈，虽然已经降为2级了，但是很棒。那这次的祷告见证会，我觉得一个很棒的东西，就是在邀请我们的小组员来讲见证的时候，几乎啦99%全部都是很乐意、很愿意的，没有什么拒绝，也没有什么觉得啊我们好像没什么见证哈，完全没有，都很愿意。那也有自己做影片的，那也有到现场来的。我们要把这一次我们要讲见证的每一个弟兄姐妹他们的见证，要成为馨香的祭，要献给我们的天父上帝哈。那第8区是由15小组和平小组跟16赞美小组，还有18的复兴小组所组合成的。那我们现在马上就赶快来看，我们这次一开始的影片，我们一连串要看3个年轻人他们的见证，由第18小组复兴小组他们的郑丽雅姐妹、陈汉婵还有永瑜家，让我们现在即刻来看他们的影片。大家好，我的名字是郑丽雅。我是前年呢，因为工作的关系，所以就调到桃园来上班。那一开始来到这个陌生的桃园要面对新工作，挑战新环境的认识、新同事的磨合等等呢，其实有一点不习惯。但是其实我唯一感到熟悉的地方就是上帝的信仰。这个呢，就是上帝的爱呢，一直照顾我，一路引导着我。他引导我来到了桃园的迦南教会来参加这个小组聚会。那给我呢一个安全信任的地方，让我们可以彼此分享代祷、读经成长。真的是非常的感谢上帝哦。希望在这个疫情的期间呢，大家都可以好好的保护自己跟他人，然后一起共同的度过这个疫情的难关。希望呢可以尽快的恢复健康生活。好的，以上，拜拜。大家好，我是汉婵，今天来分享一下我的见证。5月中开始3级警戒的时候，我前1个礼拜觉得放假很轻松，可是后来再来就开始担心以后没有收入要怎么办，然后就开始担心说要不要换工作，还是要出去找打工。然后这段时间常常想到就会祷告一下，让自己的心让它平静下来，然后求上帝带领我之后该怎么做这样。然后后来还是开始工作了虽然工作需要很低调的工作，但是感到上帝还是一直有在带着我前进这样。然后现在已经降到2级警戒了，好像很多自己担心的事情交托给上帝之后就很顺利，然后担心的事情都没有发生，然后日子也是一天一天很顺利的过了，就觉得上帝给的平安让我很平静。谢谢大家。嗨，大家好，我是瑜伽，今天来简短分享个小见证。就是我出生在基督教家庭，但是原生家庭并不是那么的美满，常常有一些吵架的声音。小时候爸爸妈妈也并没有时常的带我们到教会，一直到国中、高中那个时候，妈妈让我跟哥哥一起搭公车，一起去教会参加小组。之后一开始不是在迦南，后来来到迦南教会之后，认识很多朋友，然后也开始有服侍。一开始是招待的服侍，到后来到有敬拜团的服侍，到后来当小组的小副组长。
副组长，然后到现在当快乐的小组，很开心，还当妈妈了。然后虽然在医院上班，很注意防疫观念，但是回到家看到可爱的小宝贝，都觉得一切很值得。感谢上帝让我有幸福的家庭。3个年轻人哦，他们的看起来很像很平淡的一个见证，但是他们要做这样的见证真的不容易哦，要把他们的一些生活状况、工作状况碰到的瓶颈讲出来，真的很不容易。我们谢谢我们复兴小组的那个组长哈，那个丽珠哦。再来呢，是我们16小组赞美小组。你知道，一个长期已经在20年都信主的一个家庭里面，突然间他们在就是没有再去教会了，那停留了一两年都没有去教会。你知道，这个对一个基督徒来讲，每到礼拜天的时候是很痛苦的哈。那我们接着下来就要来看这对夫妇哦，李聪正跟丽莲姐哈，他们这对夫妇，他们在那样子的过程里面，他们经历了什么？然后来到迦南教会，又如何能够定在迦南教会，然后又定在小组里面？这有一个过程，有故事。我们先请太太来讲哈，就是那个丽莲姐来，欢迎你哦。那聪正兄也预备哦。这里吗？上去。这里。不好意思，看一下草稿。大家好，姊妹弟兄姊妹平安呢。我是丽莲姊妹，我是在去年的10月的第1个礼拜主日，因为我在家里，就如同田长老讲的，我因为一年都没有聚会，所以我那个主日是心情是很忐忑的。但是我，也因着这个神的带领哈，我女儿的鼓励，我就来到了迦南教会。我本来想要说，因为我有在网络上面稍微看一下，所以我知道这个人很多，所以我就想说我悄悄的进来，然后我就悄悄的离开。可是我到了门口的时候就有一位弟兄就说：“你第一次来吗？”好，我就很尴尬啦。我就说：“对啊，我第一次来。”然后他就很亲切的来问候，然后我就进到这个让我深深感动的一个会所。然后主日就开始唱诗歌啊，那个优美的歌声呢，让我非常感动。还有牧师生动有趣的讲解圣经，这个在我们以前的教会是没有的，我从来没有这样子的。20年的聚会我从来没有这样，我们都是小组在家里聚会的那一种。那会后呢，就有田长老跟丽珠姐妹呢，很热情的来招呼我们，让我很这个受宠若惊啊，用这4个字来形容。所以之后呢，我就才开始参加了小组的聚会，然后在主日的时候，那个唱诗歌，还有牧师生动讲解圣经，让我更了解神的话和我们的关系。那小组聚会中呢，弟兄姊妹分享的话，让我一次一次的感动，一次一次的知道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然后就是说，圣经上面也讲说，天上的飞鸟它不种也不积在仓里，我们的天父尚且养活它们，我们不比飞鸟贵重吗？然后我回家呢，我就忍不住的要跟我的儿子跟我的弟兄呢，分享我有多喜乐。所以我在迦南教会，我是非常的喜乐。我谢谢弟兄姊妹，还有谢谢这个大家庭，我感谢你们，我也感谢主，谢谢。
弟兄姊妹平安，大家晚安。我姓李，我叫李聪正哈。我今天晚上呢要来分享说，我会进到那个迦南教会的过程哈。其实我信主已经多年了啦哈，但是近2年真的都没有机会哈。那我想到希伯来书说10章25节说，你们不可停止聚会，好像那些停止惯了的人倒要彼此劝勉，既知道那日子来临近，便当如此哈。那自从那个丽莲姊妹，就是我的老婆，来到迦南教会以后，她也参加小组，还有会后的爱餐，然后回去呢，她就一直跟我分享她的所见所闻了哈，她的惊奇跟喜乐了哈。他一直讲，他也分享说，他跟赞美小组的姊妹们一同用餐，一同祷告哈。他也盼望说，我们这个家呢，能够来到这里，一同来蒙福哈。直到去年年底的时候，他告诉我说，1月份是他的生日。那教会说，1月份的生日的弟兄姊妹都有庆生啊。他觉得并唱生日快乐歌啊，他觉得非常的特别，也非常的高兴，希望我们全家一起来迦南教会聚会，一同享受这份平安与喜乐。于是我们就来到了这里。那第一次我听到牧师用台语讲道真的很特别我也很有亲切感因为我是生在台湾，长在台湾，小时候都说台语长大的时候呢才讲，因为教育的关系才讲华语。现在听到那个台语讲到，心中有一种莫名的感动也听到牧师们为台湾这块土地的难处和当地人民祷告，也为现今执政者、掌权者祷告。我觉得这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件美事所以自从1月份开始我就参加，都有稳定的参加迦南教会的主日聚会，然后听牧师讲道，让我受益很多，也很有平安喜乐的感觉但是这段时间呢，经过那个赞美小组的长老和弟兄姊妹的扶持祷告，他的热情与鼓励所以我就在5月2号的时候，经过迦南教会成人洗礼的过程然后就进到这个迦南教会的大家庭当中里面感到非常的喜乐。然而呢，我觉得我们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是不能离开爱我们的主因为我主的道有了主生命的连结，生命才会有意义约翰福音说14章6节说，耶稣说：“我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人能到父那边去所以我们就来紧紧跟随上主的引导。感谢主，今晚愿主耶稣基督的恩与神的爱与我们众人同在。谢谢大家，阿们。跟丽莲姐我记得那个1月的第1个礼拜，我们每一个月我们都会先唱，就会庆生嘛那丽莲姐她看到我们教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庆生，她就觉得她要怎么样来吸引她的丈夫回到教会来，她就想要说好，跟我们小组讲说，那我希望1月份我在生日的时候，我要透过借由这个方式来邀请我的先生、我的儿子一起到教会来帮我唱生日快乐歌。那我们好我们小组就马上为他祷告这样子。结果那天来的那天是这样子他们是他们来做第2场礼拜，但是他们预约11点半要吃餐嘛吃餐，因为12点没有位置了，所以他们就预约到11点半，所以他们想说他们会提早走，所以他们坐得很后面。可是你知道最后结果是怎么样吗？最后爸爸不想走，被吸引住，完全不想走。妈妈跟女儿都先去餐厅了，对不对？然后儿子就陪着爸爸听完讲道，他被
牧师的台语讲道深深吸引哦。还有他们说，为什么迦南教会的这个祷告里面、公祷里面一直在讲关系？关系为什么要祷告？他过去没有收到这样的一个讯息，关系有那么在与上帝的关系、与人的关系，所以他透过我们迦南教会的周报，他也发现到原来建立关系是要祷告的哈。好，再来我们要来又是线上的那个又是影片的哈。吴品贤这个姐妹真的对我来讲，真的我觉得是神赐给我们这个小组一个很棒的一个礼物哦。非常愿意服侍的人，而且很顺服、很渴慕、很追求，而且很愿意贡献自己的才能。那他今天，我们在美小组的很多的在线上的一些东西，都透过他给我们很多的帮助。我觉得他是未来教会很可以栽培的同工哦，哈。他这次也很愿意把他的那个内心所碰到的那个困难，就这样在这个线上跟大家一起分享这个见证。我们一起来看16组吴品贤。大家晚上好，各位兄弟姐妹平安，我是品贤，我来自新竹，我在去年11月的时候来到迦南教会，在今年3月的时候决定要受洗。那为什么我会来到迦南教会呢？因为在2年前的时候，有一天下午的时间，我要睡觉。那我在快睡着的时候，我迷迷糊糊看见了一个女生朝我走过来，然后在我的脸上对我吹了一口气，然后我一直印象中都还记得她穿什么颜色的衣服，然后她的头发，所以我一直觉得非常非常的恐惧，所以让我在半年的时间我都没有办法睡觉。只要我一闭上眼睛，我就好像很害怕看到他又出现，因为真的非常真实。所以我在这期间，我用工作把我的时间都填得非常满，就是一早就赶快出门，然后很晚很晚，然后才回到家，然后甚至有的时候，因为晚上都没有办法睡觉，所以我很累的时候，我甚至还会在车上睡觉，因为内心真的非常非常的害怕，所以就这样持续了半年的时间，我都没有办法睡觉，是连可能1小时的睡眠我都没有办法，因为我害怕把眼睛就是闭起来，觉得是很恐惧的一件事情。那在这过程当中，在我的工作上，同时紧接着又碰到了一个合作的伙伴的背叛。那在这过程中，我对人的信任变得很困惑，觉得为什么你那么真心的对一个人这么好，然后这么无私的把你自己的经验跟知识跟资源给了他，但他都可以背叛你，都可以对你说谎。所以因为这件事情我更睡不着，甚至他还做了假见证要告我，所以遇到了这些事情，我内心真的好煎熬，就是在这1年，我真的觉得好痛苦，然后半夜都会一直就是觉得很想哭这样，然后但是你又不知道可以跟谁说，然后也觉得说了也没有用，然后所以呢，我就有一天真的觉得自己不能睡觉这件事情已经对我的身体好像已经我没有办法负荷了，然后所以我就有一天在我上课的时候，这个询问我的老师，我的营养老师，就是中医营养老师，就是季兰老师。那我跟着季兰老师学中医营养已经非常多年的时间了。那在老师下课的时候，我就跟老师说我没有办法睡觉这件事情。那老师呢就帮我把脉。把完他就说你的健康是没有问题的，你应该是心理的问题。所以老师当下就跟我说，就是礼拜天我这个会帮你祷告让你好睡，那如果你好睡就一起来礼拜感谢主。然后老师说就是我们一起祷告，在这1年都能够平安喜乐，让你可以吃饱睡好，
穿暖，我带着你，我也邀请你。那上帝是我的依靠，也是我的磐石，所以我平安喜乐。那你也是上帝的女儿，所以垂听祷告的神，他知道你的需要。所以当老师说他要帮我祷告了以后，我居然就是当天的下午，马上就深沉的，就是睡着了2个小时的时间。我内心觉得非常非常的这个不可思议，因为我已经好久好久都没有睡着的感觉了，所以我就觉得怎么会这样？然后我就跟老师说，我刚刚睡着了，然后我就问老师说，就是那我也可以去教会吗？所以我就来到了迦南教会，所以真的非常的感恩上帝派天使既然老师把我带到了迦南教会。那老师传了一首诗歌给我听，那不知道为什么每一次听我都哭得非常非常的惨。那首歌说，我走过的你都明白，因为你比任何人都爱我，痛苦从眼泪中流下，我知道你为我擦。我听到这些歌词的时候，我就仿佛好像一切的我经历的一切的委屈跟一切的恐惧，一切的害怕，好像神他都知道，他也都看见，所以我就觉得真的有人能懂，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好想哭哦，每次听都哭得非常非常的惨。所以呢，这个去年11月24呢，我就来到了赞美小组。那从这个每次田长老在讲解经文，其实看不太懂他真正的经文的意思，所以从听不懂、看不懂，然后慢慢的听，慢慢的跟随，一点一滴的累积，不知不觉，让我有一天突然觉得，我好像没有那么害怕了，就是我内心好像开始有能量了，我自己感觉得到。所以一开始我总认为说，对，神是公义的，神一定会为我做主，一定会让伤害我的人得到惩罚。到现在我明白，神要给我的是内心的自由，不是要靠惩罚别人，或者是看到仇敌的下场比我还惨，我才能够获得自由。所以我后来发现了，只要把一切交托给主，我练习饶恕我的仇敌，我就能得到耶稣基督所说的内心的自由。所以真的非常的感谢主，把我的害怕跟恐惧跟所有的委屈都从我的内心把它拿走，让我的内心是得到平安的。那我也慢慢的开始发现，我开始睡得着了，而且时间几个小时一直在增加，一直都在进步。那我现在已经可以一觉到天亮了，而且有的时候甚至也不会做梦，然后精神状况都是越来越好的。所以主呢也替我开了另外一条路，让我在去年的时候就开始做这个线上的营养课程。那今年呢，刚好在这几个月的时间碰到警戒，所以不能实体上课。但我在去年就已经先预备好了这个线上的课程，所以做了一个很好的衔接。感谢主为我所预备的，感谢田长老跟既然老师，在我最脆弱、最害怕的时候，给我很多神的话语。感谢主，让我的内心是平安的。我愿意当一个好的器皿，好的葡萄树，好的土。感谢主给我一些资源、一些能力，还有机会可以在这里做分享见证。主真的很谢谢你爱我，我相信上帝一定会为我预备最好的，也最适合我的。
让我活在盼望里。真的非常的感谢主，让我的内心是更有力量的，对未来是更有盼望的。所以到现在，我内心明白，原来自己的能力，以前总是想要拥有工作的成就感，工作上的金钱，然后可能很在意别人怎么看你。但是到现在，在教会半年的时间，我内心才明白，原来内心只要听主的话语，专心的定睛在主的身上，我的内心就能够得到平安跟喜乐，而不是从外在来的喜乐。感谢主，这是我今天的见证。我是赞美小组的品贤，谢谢大家。感谢主，再确定我是赞美小组的品贤。我觉得品贤很棒的地方哦，是他遇到了一个很棒的一个天使，那个天使就是他刚刚讲的季兰老师。我觉得季兰老师很清楚一件事情，他能够帮助品贤的很有限。但是他很清楚要把品贤的手直接交给耶稣的手，让耶稣直接来牵品贤。我觉得芥兰老师在这个点上面是非常清楚的。他说我没有办法帮助他，只有耶稣能够帮助他。我们真的要把一切荣耀归给耶稣哈。再来呢，下一位就是我们15小组的玫瑰姐哈。玫瑰她来到小组的时候，其实她的身体也不好，然后她的工作碰到很大的瓶颈。已经这个工作让他已经用很长的时间还没有办法拿下来这个单子，然后可能在婚姻上面也碰到问题，就整个人生最痛苦的那个阶段，他来到小组。那我觉得很棒的是，他很愿意，虽然我们在分享一些事情，他也不见得听得懂，但是他很愿意就浸泡在小组里面，跟我们一起在里面团契，跟我们在里面一起和在一起，然后试着把他自己的内心的碰到的难题一点一点的敞开。我觉得他的生命，我们很清楚看到他的很大的改变。我们这时候来看玫瑰。我叫杨玫瑰，2018是我人生中很特别的一年。我接受了一个新的工作，国外业务。我英文不好，也没有做过业务。可是我依然接受了这份挑战。再来是儿子去美国念书，我们欢欢喜喜的送他去念书。然而不知不觉有一种感觉，自己完全没查到。过了2年之后，我才知道那种叫做失落感。不知不觉的压力与失落感，让身体负荷不了。来抗议，自己完全不知道，自己顾不好，家庭当然也顾不好，夫妻感情失和。无助的我，因为身体的折磨，常常在床上跪求所有的神来帮助我。白天没有精神，工作一团糟。2019年一样，跟往年一样。就是有新年新计划，身体要顾好，英文要学好，工作要做好。然而，我很努力，可是我做了一些，像我每天去走1万步，我认真的听 YouTube， 我认真的去看医生。吃一堆抗生素，结果呢？有没有用？我一心一意想要翻转人生。2020年又来到，一样，又是新的一年，真的吗？我当然是继续努力，我不放弃。也因为我不放弃，我生命中开始出现了一些特别的人与特别的事。我在去年2019年的时候，因为工作上认识了一个
做不了生意的客人，后来却因为这样子变成了朋友。他因为很懂得印度，也因为他可以帮我去翻译那个听不懂印度人说话口音的问题，所以呢，我因为他成功了接到一个大客户的生意。什么叫大客户？就是要搞很久。我这间客户差不多搞了1年，才正式的那个成为合格的供应商。还有就是我意外的发现，我很喘，原来是因为我的贫血变得很严重，自己完全不知道。那因为身体一直处在缺氧状态中，所以免疫系统当然不会好。也因为被身体捆绑，身心很疲累。有一次，以前同事问我说：“如果上帝愿意帮你一个忙，你希望那是什么呢？”我直接的就说：“身体健康就好，能跑能跳就好。”那他当然觉得很不可思议，他说：“你现在不能跑不能跳吗？”其实对很多人来讲都不能相信，可是实际上就是。那他建议我多听听别人的见证，我也去听了很多 Good TV 的这期部落格，听了很多人的见证，那去了解到原来世界那么大，五花八门，什么问题都有，甚至有被神鬼纠缠的也都有，比我更惨的比比皆是。他邀我去中立小组聚会，或是去台北大学参加主日，一来他是男生，二来是距离的关系，我就想到说秀凤，结果因为秀凤，我就参加了小组，还有就近直接到教会参加主日。自从参加主日之后，几乎都没有缺席。第一次参加主日，在等秀凤的同时，美菊主动的问候及日后分享一些资源，还有祷告的指引，让我学习怎么跟上帝对话。田长老的觉知祷告让我觉得特别的温暖，然后以后的指引也特别的到位。再来2021年，有了信仰，跟以前不一样了。我开始每天祷告，学会交托，跟圣经学智慧。今年跟往年不一样了，每天睡眠变好，晚上起来次数变少。真的睡不着的时候，就翻一下圣经，回到床上就好睡了。信了主之后，不代表天色常蓝，不会有风暴。不同的是，我知道风雨一定会过，我可以平安的去面对风暴，甚至透过风暴学习如何自己变得更坚强，获取更多的能量。跟主的方法学习，每天祷告，同时用 Excel 去做记录，记录点点滴滴。我发现我自己一点一滴的在改变。我学习顺服，因为顺服看到很多以前看不到的，以前听不到的。睡眠变好，也找到了对的医生，对症下药，身体也变好了，夫妻的感情也得到修复，工作上的业绩意外的达标。我相信这些都不是偶然的，主一直都在，只要呼求他，常常祷告他，常常看圣经，一切都会变得更美好。感谢主，荣耀主，阿们。教会就是信主参加小组的时间，在1年的时间，他已经带他的一个很好的朋友来到小组，也接受觉知祷告哈，真的是一个生命影响生命的一个姐妹。接着下来，我们要请丽珠的接着见证非常的棒哦，是跟奉献有关系的。来，大家平安。
我是丽珠。那我今天要来分享一个就是有关奉献的见证哦。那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于甘心乐意，大家都会背哈。每个礼拜我们都听得到。那我想教会教导，不论是时间、金钱、才能，我们都可以用来支持教会的事工。那常常的圣经经文被引用，就是马拉基书，以此来试试看你的神是不是为你打开窗户，倾福于你。那多种的多收，这话是真的，也常常被引用。那我们更听过很多人的见证是，他把这个第一个月的薪水全额的献上。或者是他20%的线上，30%的线上，结果呢，神赐给他更多。那我觉得这些见证很好，是每个人个人的经历跟分享这样子哈。那我相信神他原本就是要赐福给我们，我相信神本来就是要对我们是良善的。那我相信神他一直都是爱我们的这样子。那我相信很多人是非常乐意的献上，即便他的生活条件可能是不允许的。像圣经里面就有投2个小钱的妇人，那因为神是照自己的形象来创造我们，所以良善跟爱它原本就在我们的里面。那一直到今年，我有听到一个分享。让我的心一直很感动，那也很受激励，就是很激励我想要去追随这样子。那我就决定要把一笔金钱来献上来操练这个奉献。那他的信息的内容是说，奉献可以是我们对神一个至高的敬畏。他说，奉献可以是我们对神一个很真实的敬拜。他说，奉献可以是我们对神一个深深的依靠。对，我就是被那个依靠深深的吸引着。我以为献上时间、金钱、才能是一种信心，是一种被神赐福的一个表现。那当然也是。那我以为把自己的时间、金钱、才能掌握好是一个好管家的表现。那当然也是。那我以为这些就能够回应神的爱。但是其实我还是常常在依靠自己的努力，在面对很多事情。那从听完那个奉献是一种依靠神的行为的时候呢，我就决定要把教会的这个奉献条码更改回来，是奉献的名字。那因为每一次的奉献的时候，我都可以告诉我自己，就是说，郑丽珠，你不是靠自己，你是在依靠上帝。那我可以很清楚的知道自己依靠的是一位真神，他比物质更可靠，他比资源更广阔，他比有能力的更加权威。那这种依靠是很对我来说是很真实的，那也是很真实的确据。在去年我们成立小组，那名字叫复兴，就是说希望让神恢复我们的生命，能够更新我们的生命。那更重要的是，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活出来个人跟神一个很好的关系跟经历。那也愿我们这次小组的见证能够成为馨香的活祭，荣耀神。谢谢。靠我们自己的势力跟才能，我们乃是要靠爱我们的上帝哦。最后一个见证就是张文华，你知道一个男人他已经到40-50岁的时候，40几岁了哈，50岁，对，他最怕的就是我的工作不稳定。可是他真的就给他碰到了工作上的一个困扰哈。我们来听听他的见证，这是我们最后一个见证哦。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台湾现正处在对抗新冠病毒的关键时刻。你是否忧虑自己的工作与事业呢？今天我为各位做一个主在我工作中展现奇妙作为的见证。2年前的这个时候，我有一个机会能够到大陆去工作，也就是疫情爆发的前半年。原本的工作朝9晚5，上班正常，工作稳定，没有压力，也不需要加班，就像一个公务员一样。但是工作缺乏热忱，且公司未来也没有发展性可言。我一直想要换工作，一方面祷告，一方面积极寻找，但都不尽如人意。后来也就搁置一盘，想说既然上帝没有开路，那我也就不更换跑道了。某一天，突然有人打电话问我有没有意愿到大陆去工作，
刚开始我还以为是诈骗集团呢。这公司待遇不错，是上市公司，要进去不容易，但是在工作与家人中做选择实不容易。如果这工作是上帝所为我预备的，那一关关的面试我就必然能够通过，而我也如愿以偿的录取了。我只身一人到了异地，以为在那里可以一展抱负，没想到因为政治的因素、利益的斗争、人事异动，在这几个月中痛苦不堪，最后决定辞职返台，但心里一直 OS 说，工作是自己来的，面试也意外的顺利，祷告有平安，这不就是上帝所为我预备的吗？为什么带领我去，又让我败兴而归呢？现在回头看才知道，上帝他的用心良苦。回台湾后，我找到的工作让我能够发挥所长，上司也很器重我，说找我找了好多年了，公司未来很有发展前景。主知道要使人离开舒适圈是很困难的，于是他用了这样的方式，让我有了新的工作。原来他为我所预备的是更好、更适合的。感谢主奇妙的带领，在我回台后不久，大陆就发生了疫情。主怎样保守我，相信主也必怎样保守每一个人。现在虽然台湾疫情升温，但主使我们心里有平安。谢谢各位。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哦！哈，我们把一切荣耀归给神。好，以上是我们第8区的见证。有声音吗？有。好，约伯说：“从前我风闻有你，如今怎么样？亲眼看见。”我们从刚才的姐妹们的分享，哈，真的是我们遇到了又真又活的神。说阿门吗？阿门。好，那我们要来为教会的事工来祷告，哈。我们先来看神的话语。来，大家一起来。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我们一起奉主名，愿信心的关联充满伫迦南教会，人人领受圣神充满。得到圣神的快乐，勇敢咱的亲友做见证，阿门。伫即个疫情遮尔互咱看起来敢若真严重的时阵哈，总是伊嘛互咱一个望啊哈。所以现在呢，疫情又怎么样回稳了，对不对？真的是感谢神，我们今天可以在这里做见证。那我们也要在这里呢继续我们的祷告哈。所以呢，今天听完了那美好的见证之后呢，我们就要来为教会的一些事工代祷。第一，我们要为牧者跟长子团队呢一起服侍来代祷。第二，那边的字我不太看得到哈。为今年各样的事工计划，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我们已经延宕了很多，但是呢，我们仍然呢希望可以不受疫情的影响，这些事工计划仍然能够继续进行。第三，为我们的小组事工推动牧羊，在各个牧区哈，成人啊、青年啊、儿童这种开放式的关怀小组里面、领袖小组里面的倍增，小组的倍增呢，我们仍然持续来代祷。第四，要为线上感恩，我们33号2楼的这个礼拜堂呢、新堂呢，我们已经都完成了购买的程序了。然后接下来我们要为它整修，希望教会很快的有一个新的礼拜堂，从新的事工又再一次的复兴。第五，我们要为即将要来的这个主日呢，圣礼典当中呢，有一个李洪全弟兄呢，
他要受洗成为神的儿女，我们要一起为他来祷告，为他的生命仍然能够持续。第六，为儿童品格线上夏令营。今年是教会本身的创举，夏令营完全都是线上的，出乎我们的意料哈。那我们也持续的为他们来祷告。第七，为青年牧区的培训营的前导活动来带导。青年也是我们教会很中间很重要的一个区块哈。那第八呢，他们接着呢，在8月8号那一天，就是在下主日呢，他们也有青年的服事。那我们为这些青年的摆上呢，也献上祷告。弟兄姐妹们，大家一起同声开口来祷告。主耶稣，我们要谢谢你，主，我们真的是感谢你，在各个不同的区块里面，你为我们预备了许多。我们为教会的这些事工，我们的牧者，我们的长子团队能够合一来服侍，为各种事工能够因着疫情的关系，我们仍然能够持续的来进行。各种的牧区的各个牧区团体都能够持续的进行，特别透过关怀小组，能够带领更多的人来到教会，也为我们新的礼拜堂，我们要再一次的复兴教会，再一次的吸引更多的年轻人来到你的面前。我们也为要受洗的这个弟兄来祷告，让他的生命得到坚固，让他的生命再一次能够彰显。主，我们也为教会的这个儿童品格夏令营，为这个青年这个区块，我们将所有教会的这些事工都要交托在你的手中。主，求你与我们同在，因为你的同在就是我们最大的依靠。主，谢谢你将所有的事工交托在你的手中，求你继续带领我们，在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主，我们献上感恩。主，真的是感谢你，你在这个疫情当中仍然为我们开了一条康庄大道。主，谢谢你要将教会的所有的事工再一次的交托在你的手中，因为你是我们的磐石，你是我们的依靠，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教会牧者、长子团队，我们所有的服事都要交托在主你的手中。虽然因为疫情一些事工有一些延宕，但是我们仍然抓紧神。主，因为你会带领我们继续往前面的道路来奔跑。主，我们各个牧区的活动，我们小组的活动，主，仰望交托在你的手中。透过关怀小组，透过各个牧区，主，你要将不同年龄层的人都要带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只是你的器皿，透过器皿必要将你所需要的人一一的带到你的面前。主，谢谢你。主，你跟我为我们开阔了一个新的空间，在那新的空间里面，我们要再一次的展现主你的荣耀。主，要更吸引更多的人来到你的面前。主，谢谢你。主，求你帮助我们如何在这个运用这个空间，如何让这个空间更能够荣耀你，你赏赐我们智慧。主，我们也为即将要受洗的李洪全弟兄来祷告。主，特别真的是求你继续与他同在，他的热心，他的热忱，接下来就是他要继续的在他的生命里面要有更新的彰显。主，谢谢你。我们也将教会的事工、儿童和青年这些通通要交托在主你的手中。这些是未来在主即将要为主做更大的事，更美的服事，更美的见证。主，我们谢谢你，我们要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我们也更深的依靠你。主，因为你是让我们能够得着胜利，让我们能够得着那为主做见证荣耀的全能者。主，谢谢你，我们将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哈利路亚！各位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站立，我们一起来赞美神，有一位真神。
妹，我们依然站立，我们为了我们肢体的身心灵来代祷。我们特别是为这些年老体弱的，咱的身躯一天一天在衰烂吼，总是咱的心一天比一天较注3千斤吼。咱为着这个可能伫癌症中间，因会感觉讲哪会安尼？很多为什么？但是我相信神透过这些患难苦难，让我们更多的祷告，更多的亲近他。搁较多亲近上帝，所以咱为着这兄弟姊妹，包括牧者有这兄弟姊妹常常在为什么当中，神也会向我们来彰显他的心意咱为着伫身躯有这病痛有这软弱身心灵的问题我们恳求神，特别是张安逸弟兄，他在开刀中继续还是昏迷当中求神自己彰显奇妙的作为，让他从死亡的权势当中能够恢复。我们也为着这些世上者的王道鹏弟兄、张惠美姐妹她的家人这些虽然都处理完，但是失去亲人的哀伤也得失去亲人的哀伤要有这样的一个释放，要有一段的时间。张某叔在下午还是有赶到殡仪馆有张玉主任跟文成长老他们先到那边那后来我赶到为这些的家人来做祷告那求上帝的安慰我们预计在8月14号那一般如果没有信主的人那是农历7月呢，但是我们做基督徒的特别我跟他儿子说，我们基督徒无这的禁忌啦，无这的欠胜啦，因为什么？我们里面比外面还要大所以感谢主，虽然面对这些死亡，但是左手姐妹她有上帝的永恒的应许那我相信这个是对我们来讲，没有不论是生死，不论是患难苦难等等，都不能叫我们与神的爱隔绝。那我们特别为这个家庭来祷告，我们求神来保守咱知影对今仔日开始有这大学的指考那祝福这些年轻人，他们在生命当中这个是一个过程，但是在过程当中最重要，因安怎底下来挖克就会修属地位，赏赐智慧，敬畏他就得智慧是我们信仰的很重要的一个指标那特别在为这对年轻人已经从5月6月延期但是感谢主，刚好这段时间是有稍微降2级所以在50人以内都可以有这样的一个参与所以他们要透过8月7号的结婚礼拜也跟印尼那边的家人有这样的一个不公密的视讯。当然虽然慧琴的爸爸妈妈没有办法到这边，但是有他的亲人，我们也是他的亲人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为他们来祝福，让他们在基督耶稣里面建立一个蒙福的家庭弟兄姐妹，我要请咱开声来祈祷，为这些弟兄姐妹病痛的、软弱的、失落的，我们恳求神的安慰、神的怜悯、神的扶持在他们当中。开口同声来祷告，哈利路亚！主啊，我们奉你名来到你的圣宝座面前，特别是为这些的弟兄姐妹在病痛软弱当中，需要有神的医治、神你的扶持。主啊，阮奉你名来祝福这兄弟姊妹，特别这年长的，阮知阮一天一天这身躯的衰烂，总是阮的心一天一天离上帝愈来愈近。阮奉你名来祝福这兄弟姊妹伫患难困苦中间是有利益的，会当伫靠主吃苦，当作吃苦。主啊，我在苦难当中万事互相效力，要叫爱神的得益处。主啊，奉你名来祝福特别是面对生离死别，主我们心很多的忧伤难过，失去的真的是那种难过的心，求圣灵来安慰，用说不出的叹息来为这些弟兄姐妹来祷告。
感谢你，因为你互阮伫主你内面同做一体。肢体受苦，阮同受苦；肢体欢喜，阮同欢喜。主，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肢体里面，主，我们要彼此相顾，彼此激发爱心，彼此激励行善，能够让我们所做，让世人看见你的荣耀，看见你的同在。主，特别是为这些弟兄姐妹在患难病痛当中，主，我们有时候没有办法体验到他们身心灵的痛苦。主，唯有你知道。就像刚才的这些见证，他们睡不着的时候，主你知道。主啊，当他们向你呼求的时候，他们就能够在基督耶稣里面得着自由。主啊，你赐给他们是永恒的平安。主啊，当他们经历的领受了，他们也能够成为你荣耀的见证，成你福音的出口。主，谢谢你让我们在这边的聚集，就是为要彰显神你的荣耀，让世人能够认识你是又真又活，是掌管万有的，是没有什么是限制你的。主，谢谢你让我们特别是面对这些生离死别的当中，主，我们很清楚，我们得到生命的冠冕，我们就不惧怕。主啊，有一天我们都要与主面对面。谢谢主，因为耶稣你为我们付上代价，所以你这永生的道路我们得着了。主，今天你要使用我们，得着更多失丧的灵魂。主要特别是在这一些的病痛当中，主我们知道万事互相效力，要叫爱神的得益处。透过这样，可能过去很少接触你、认识你，或者是亲近你，但是因为这样的苦难，让我们看见神你的奇妙的作为。主，谢谢你，我们再一次的宣告，你是我们的神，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谢谢主垂听我们同心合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我们一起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恩典。行神迹的神，神是在绝望中赐下他的盼望。我们要宣告神在我们当中来行奇妙的作为。说这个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路可能的事。你是行神迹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颤动的一刻，每个应许都是在阿们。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到达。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一样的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到达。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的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遍遍到达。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的应许都完全成就。哈利路亚，将荣耀归给我们主。哈利路亚，主你是行神迹的神，你是在绝望当中赐下盼望的。主，谢谢你，瞎眼得医治，瘸腿得行走，在你没有难成的事。主，是在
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我们在宣告说，在你没有难成的事。主啊，我们要用信心来经历你奇妙的作为。主啊，即使是在线上，我们都要同得主你的恩典，你的同在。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将荣耀归给你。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再次拍掌，将荣耀归给我们神。哈利路亚。愿主的平安与你们同在，晚上的平安跟您三个同在。我们彼此来祝福，愿神的